为新专辑宣传，歌手伍佰亲自体验制作玻璃盘，向日本吹玻璃大师学习。不过高温的制作环境让他是狂冒汗，趁着制作空档，伍佰还拿起小电风扇狂吹风。有哎，越来越大了。不顾形象，用力吹，在专业老师指导下，歌手伍佰体验制作玻璃艺品。刚才吹玻璃的时候，那个感觉很奇妙，因为那个杆子其实是很重的，然后你又不太清楚发生什么事情，这样子，所以你只能听指令去做那些动作。好美哦！哦，这个形状是我自己弄出来的啦。玻璃不断冒出火花，制作出来的成品璀璨耀眼。闪亮的玻璃盘呼应新专辑名称，一向又唱又跳的歌手伍佰却说，新专辑改走另类路线，打死不会跳舞。这次希望带给大家是一种，很久没有听到的那种歌曲，就是你听了歌之后，你有释放。你要扇我的脸，不是扇那个东西啊。高温的制作过程，伍佰满脸都是汗，空档时间具备小电风扇狂吹风，一派悠闲。难得的吹玻璃体验，也让我们看见这位摇滚天王率性的一面。新唐亚太电视李佳友、张云婷，台湾台北采访报道。